嘿嘿嘿，好，彭飞同学，祝贺你。哎，你没找孙秘书啊？他就考了415分，按照我们报的志愿，只能上飞行学院。415分？哎呀，他紧张了，没发挥好。人呢？哎，你干什么去了？玩去了。 我说啊，你得好好总结一下你这次高考失败的教训啊。有一句话什么叫“骄兵必败”。爸，我报考了空军飞行学院，如愿以偿的考上了，败从何来？你才考了415分，幸亏你报考了空军飞行学院，要不然你本科哪上得了啊？那您怎么不想一想，我平时的功课一直很好，很稳定。 为什么这次只考了415分？紧张，没发挥好呗。我看这通通都是借口，你的问题根本就是骄兵必败。爸，您总说我自以为是。如果我真是您所谓的自以为是的话，那也是遗传。您自己才是自以为是的经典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为什么只考了415分，就是为了上空军飞行学院。 我只能用这种办法解决问题。总而言之，9月2号之后自立，不靠你。爸，我有必要跟你说明一下，对一个学生来说，想考多少分就考多少分，比起考高分来说更需要实力。哎，我怎么一点都没感觉到啊？他也没流露出来呀。 好好想想，万一他考不上飞行学院怎么办？我说，想考多少分就考多少分，那就是他有这实力，啊。这孩子真是长大了。嗯，是大了，该放手了。妈，爸，你赶紧回去吧，挺高兴的事儿，这天都黑了，快回去吧。 哥，我不想让你走。吴飞，吴天阳，这，还来？啊，师长好，阿姨好，好，爸爸，爸爸没来送你，没让来，走吧，去大了。爸妈，我们俩上车了啊，再见。你听爸爸的话啊，听姐的话。天阳都当飞行员了，鸡窝里飞出一金凤凰。 花花，来来来，把手给我。这鸡蛋你跟弟弟一人两个啊。嗯，这是妈给你路上带的。你拿着，多睡一觉就到了。到了那儿有更多的鸡蛋吃啊。嗯，谢谢哥哥。不客气。走吧，别让车压着，你快。是谁说的呀？一家五口人，四个疯子。 在一块儿打，分开就行，这才是亲情，你懂吗？这话让鹏飞突然想起了自己的家，他后悔没跟爸妈好好道个别。 走吧，走了，走吧。以后不会再有争吵了，但鹏飞的心里空落落的。哼，他又不是没出过门。一往走都是暂时的，这不是永远的走，他会回来的。 这一次是永远的，回来是暂时的。
请问我们还要等多久？火车已经进站了，最后一批了，他们一到我们就走。哎，你这个头发不行啊，不对，不是要烫头的。我这是自来卷，天生丽质。在哪儿呢这是？哎，那儿是吧？哪儿？他们那儿是吧？你不是说李主任肯定来车接吗？是吗？你看他说的死死的，你现在不来怎么回事儿啊？哎，走吧，坐学校的车走吧，要不然到时候两头落空。哎，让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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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同志，这是接飞行学院学员的吗？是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叫张前。车来了，叫我们车来了。我们走了，我们有车接。你看，我说嘛，他不会不来的，肯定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辛苦辛苦啊！谢谢谢谢。哎，这不是那个宋，把宋启良。哎，对，宋启良，这是他。哎，建凡，快点，快下来了，快！喂，哥。哎呦，老三，老三，哎，您好，宋启良。哎，这王建凡，哎，够傻的啊，就背一小包。哎，救我，救我，救我！哎，部长，你是康正直？哎，对，您认识我？什么呀？就差你了啊！陈警员，信号。左旗，立正。向右看，前。向前看。这就训练吧？怎么这么残酷啊？你看看，哎，还拿着棍子。你看，他怎么能对他们呢？怎么回事你？知道好好走着训练，跑起来，快点！报告，大队长，最后批学员29人，迟到28人，还有谁没到？张前。他有车接，省委的车，来头是不小的。小车该比你们快呀，是不是让上面给拦住了？你去让他们看看。是。那个人是不是？张前，我帮你。你爸你妈呢？门口站岗不让进，让他们回去了。同学们辛苦了。没事没事，命苦。马上给他们分一下队。一队长。二队长，三队长，四队长，分配你在哪个队，就在你的队长身后集合。宋启良，到。康正直，是。张前，有。罗天阳，嘿，哎，这儿。彭飞，到。张勇、王凯、张凡、徐小俊、王黎，各队带开。退步。